救我！婉晴，你别急，我这就回村里喊人。婉晴，快拉住我的手！婉晴，你没事吧？赶紧擦擦。别假惺惺了，我快死的时候你在哪儿？婉晴，你听我解释。王虎，我们完了。今天要不是你，我就没命了。带我走。林婉晴，你疯了！你放着好日子不过，跟个穷打鱼的走！宋海波，今天你救了我，我欠你一条命。都是老乡，别这么说。你愿意娶我吗？我一个打鱼的，没钱没房子。那我要非你不嫁呢？我今晚就去你家提亲。林叔，这是18万彩礼，一分不少。小王，你放心，18万我们收了。明天早上我拿绳子绑，也把他绑上你的接亲车。拿上你的钱，滚！林婉晴，你别给脸不要脸！这彩礼你爸已经收了。你疯了！放着好好的日子不过，你非要嫁给连个瓦房都没有的穷打鱼的？他对我好，肯拿命救我。王虎呢？他见死不救，自己先跑了。放肆！父母之命，媒妁之言，今天这事儿由不得你。姓宋的，这是我家，还轮不到你来撒野。婉晴，我宋海波发誓一辈子都对你好，你愿意跟我走吗？就凭你，你拿什么对他好？你养得起他吗？不用他养，我跟他吃糠咽菜也乐意。而且，我已经怀了他的孩子。你说什么？你个不知廉点的东西，看我不打死你！你们这对狗男女，行，真行！我们走。林婉晴，你今天跨出这个门，以后死在外面都别回来求我。你刚才为什么骗他们说你怀孕了？我要是不这么说，他们不会放我走的。行，有骨气。不过在这村里得罪了我王虎，你们寸步难行。喂，张哥，帮我放出话去，今后谁敢收宋海波的鱼，就是跟我王虎过不去。老子倒要看看，断了生路，你们这对苦命鸳鸯能撑几天？这连内海都没出，老李他们的船都去深海了，这底下能有鱼吗？他们去了也是瞎伤油。昨晚风向变了，海底的冷水墙被推到了这道暗沟里，方圆百里的带鱼群全被堵在下面了。赶紧下网！是大群，帮我一起拉！这网卖了，我去镇上拉红砖。今年冬天，让你住上大瓦房。只要跟你在一起，住草棚我也愿意。你先回去睡会儿，我和阿勇去码头把鱼出了，晚上给你炖肉。老周，刚出海的货，条条带鱼都闪光，你给个好价。小宋，王虎放了话，你的鱼谁收谁就得滚出码头。宋哥，东码头也不行，全都不收。这车鱼再不处理就臭了，要不拉去镇上？不对，不行，王虎家镇上开厂的。宋哥，这可咋办？这日子怎么过？宋哥，那是魔鬼航线，去了没几个人能活着回来的。宋哥，把鱼给兄弟们分了吧。鱼卖了多少钱？鱼分了，没人敢收。没事儿，人只要活着，总饿不死。你为了跟我在一起，连名声都不顾了。我宋海波就算拼上一切，也绝不会让你跟着我受苦。一条魔鬼航线，没人敢去。这50万是卖命钱。去了，有把握回来吗？有。你骗人！要是那么容易，谁会给天价安家费？海波，我嫁给你，是图你这50万吗？
媳妇儿，我只是不想你跟着我受苦。你听好，我只要你活着，你要是有个三长两短，我一个人可怎么活？好，都听你的。明天咱们出近海。大瓦房咱们不盖了，明天我陪你出海。咱们村卖不掉，我们就去隔壁村。你敢去签这个生死状，我就死给你看。最后强调一遍，天雄远洋给这条线的安家费是50万，想拿命搏钱的考虑清楚。下一位，陈德胜。孙经理，我干了30年远洋，但这趟我不跑了。魔鬼航线，暗礁台风过了那个经度，连卫星信号都没有。我去过一回，差点没回来。这50万的买命钱，我不敢挣。还有谁愿意的往前坐？你什么资历？证件带了没有？没证，从小跟木船内来我爹打鱼，这片海我待了20年。这条线连我们都跑不下来。你说你熟，来，魔鬼礁到鹰角嘴这一段暗礁在哪儿？这儿，退潮路头涨潮仓柱，航标图上画的偏北了半海里。这儿，老渔民管它叫鬼牙石，航标图上没标，我爹当年在这儿撞过。再往南40海里，暖流和寒流在这撞，那一段浪最高能掀15米。7月到10月不能走，11月以后西北风能把浪压到8米，可以过。谁教你的？嗨。天雄远洋魔鬼航道船长，安家费50万，出发前一次性付清。先听完。出海之后，生死由命，公司不投保、不赔偿、不包回船，死亡率40%。现在你敢签吗？你想清楚，签了这字，50万立马上到你的账上；不签，出了这个门再没这样的机会。去了能回来吗？对不起，我不能签。为什么？你知不知道这50万，你打一辈子鱼都挣不到。50万能盖大瓦房，但我死了，我媳妇儿就成了寡妇。在这世道，一个寡妇没有男人护着，她活不下去。心里有了家，这刀就拔不出来了。我今天去天雄面试了，咱俩不是说好了不去吗？我面上了，但没签。我不敢拿我的命去赌，我怕万一回不来，就剩你一个人了。媳妇儿，对不起，跟着我，让你吃苦了。王虎封了镇上的码头，我们就去30路外的南湾港。只要我还有手，我也绝不让你饿着。今晚我去把小木船修补一下，明天一早咱们就去南湾。肯定是王虎的人干的，这帮畜生连咱们吃饭的船都给烧了，现在怎么办？船没了，连南湾港都去不了了。宋哥，王虎这是要赶尽杀绝啊！宋海波，如果我死了，50万什么时候能到我老婆手上？出发前一次性付清，这字我签。媳妇儿，对不起，现在有人把我吃饭的船烧了，我必须把命押上了。海波，你这是怎么了？咱家船被烧了，是王虎找人干的。都怪我，要不是因为我……不怪你，别怕，我刚找到活了。天雄远洋在招货运船员，是晋阳县，从江浙到福建，1个月能回来一趟。跑货运比打鱼安稳。公司预支了2个月的工资，2万块。你在家别苦着自己。海波，你怎么了？没事儿，想你，就是1个月见不着你想你。1个月很快的，你好好干活，我在家等你。
回去吧，外面凉。一个人在外照顾好自己。好。密码是你生日，如果我3个月内不回来，不要等我。宋海豹，你给我活着回来！若兰，你这身行头什么意思？爸，魔鬼航线这趟活儿，我跟船做督导。胡闹！这条线死亡率40%，这趟船已经是公司背水一战了。我出50万的天价安家费，就是为了找个不怕死的替天雄去搏一次命。你跟着瞎掺和什么？就因为是背水一战，我才必须去。那个渔民只在乎他的50万，真到了生死关头，他会为了公司的货拼命吗？那你也不能去。公司董事会那帮老狐狸天天逼你退位。像我是个温室里的花瓶，你要把天雄交给我，我就得拿命立威。这趟我把货带回来，我看天雄上下谁还敢说半个不字。货没了可以再想办法，我要你全虚全伪的滚回来见我。等我回来一起开庆功宴。大小姐，走错地方了。豪华游轮在隔壁码头。我没走错，我是来跟船的。这条航线上有鲨鱼，有暗礁，有15米高的杀人浪，就是没有督导。带上你的包，下去。我如果不下呢？这条船不带女人。你看清楚，我是你老板沈万坤的女儿，这条船是天雄的，也是我的。你没有权利赶我走。在岸上，你是老板的女儿，但只要出了这个港口，在我的船上，我就是规矩。哪怕你是天王老子，不听话，我一样把你绑在桅杆上。面对这条生死航舰，他们能活下来吗？操！4天了，连个虾米都没有。兄弟们拿命是来挣钱的，不是来陪着乡巴佬过牙家的。宋船长，船员情绪已经压不住了，如果今天再空网，我必须下令返航。把船头往东25度，往哪儿开？顺着光走。太阳照在哪儿，磷虾就被推到哪儿。磷虾在前面，金枪鱼就在后面。停船，下网。拉不动，底下挂住什么了？不是挂住了，是鱼！满了，满了，全他妈是金枪鱼！我打了40年鱼，见过看水找鱼的，见过听声找鱼的，凭一阵风闻出底下有什么，你是头一个。这片海，我爹闻了一辈子，他说海底下没有运气，只有你认不认得他。现在轮到我了。宋哥，刚才是我放屁，从今天起，你指哪儿，兄弟们的命就打哪儿。宋哥，再有一网全满了，这一船回去，天雄直接翻身。我收回之前对你的偏见，你让我见识了什么叫真正的靠海吃海。这海吃人，满仓了得能活着带回去才算数。宋哥，姜太公，中心气压只有900亿，不是预报里的。他从暗沟底下卷上来的，多久撞上？最多3个小时，躲不开了。怎么回事？全员穿救生衣，大刘带人去底舱把货焊死。阿勇发最高级求救信号。
抓稳了，冲过去！宋哥，信号塔断了，球就发不出去了。底舱全穿了，抽水泵全烧了，进水速度太快了，宋哥，船保不住了。弃船，放救生艇。放手！你会一起掉下去的！给老子上来！宋哥，快跳啊！船要断了！宋海波！媳妇儿，永别了。我竟然没死！天亮了，起来干活。宋哥，咱们没死。大小姐，宋哥，命保住了，肚子空着呀。这大太阳，没水没吃的，怎么整？按公司预案，沙滩上摆个 SOS， 等救援。大小姐，这是魔鬼航线深处，偏主航道几百海里，别说48小时，半年能过一条船，都算你爸烧了高香。等救援，只能等死。那怎么办？船上全是宝贝。大刘，带人把铁皮、电线、木板，所有能用的全捡回来，那是咱们变新房子的材料。有我宋海波在，这岛就是咱们的后花园。宋哥，我快渴冒烟了。原生态椰子水，管够。这水真甜，活过来了。阿勇，跟我去驾驶舱，防水应急箱在里面，有防风火柴，还有鱼钩。那咱中午是不是可以吃烤鱼了？中午请大家吃海鲜烧烤。哦！宋哥，这海里连片鱼鳞都没有啊！你们那是瞎猫碰死耗子。看水纹，水面有碎浪的地方底下藏不住东西，找那种石头缝里有阴影、水面平的像镜子的地方。有点小，再抓。海胆直接拿石头砸开，海葡萄能补充水分。别跟那条小鱼较劲了，它还没你脚趾头大呢。拽什么拽？就你懂。哎，这哪是荒岛求生，这简直就是高端海景露营。要是再来2瓶啤酒就好了。宋海波，看不出来，你这手艺绝了。等我们获救回港，我给你在天雄集团大厦楼下开一家最高档的海鲜酒楼，你来做老板。我可不想当厨子。那我让你进远洋管理层。这鱼吃着还是不对味儿。这还不对味儿？这绝对是我吃过最好吃的石斑鱼。这岛上没紫苏，也没葱姜。我老婆炖鱼的时候喜欢放2片晒干的柚子皮，那味道才叫绝。得，刚吃饱烤鱼，又得吃宋哥撒的狗粮。行了，吃饱了都早点睡，明天早上退潮，带你们去抓2只大龙虾换换口味。宋哥万岁！宋海波，以你的本事，在哪儿都能赚大钱，为什么要签这趟十死无生的魔鬼航线？你现在后悔吗？不后悔。如果不签这50万的卖命契，我老婆就会被村里的恶霸逼死。我答应过她，要让她过上好日子。这趟活我就是从海底里爬，也得活着爬回去见她。你进去睡。那你呢？我就守在这儿。今晚天王老子来了也跨不过这把刀，安心睡。沉了！天雄远洋那条魔鬼航道的船沉了，全船死绝，死透了。他留给林婉晴那50万安家费，现在是无主之付了。走，跟我去收钱，连人带钱一块拿。林婉晴，别劈你那破柴了，
你男人死在海里了，天雄远洋的通知马上就到。现在没人护得住你了，把那50万拿出来给我做嫁妆，今晚就跟我。第一，只要我没见到宋海波的尸体，他就还活着。第二，敢惦记我老公拿命换出来的钱，我现在就让你去海里陪葬，滚！你个疯婆娘，你给我等着，你早晚是我的！海波，我不信你死了，我就在家守着，你一定得回来打烂他们的脸。我操，宋哥，这地方怎么这么扎脚啊？底下铺了碎玻璃渣子吗？疼死我了！这不是玻璃，这在老渔民嘴里叫龙虾坟。龙虾？大型龙虾换壳的时候，旧壳被海浪打碎，全都堆在它们的窝口。越是扎脚的地方，底下的货就越硬。出来！发财了，宋哥，今天咱们有口福了。宋哥，椰子肉。宋哥，没调料啊，这就白烤嘛。这是野生海放风，味道比柠檬还冲，去腥提鲜。尝尝。这简直比米其林3星还好吃，我还从没吃过这么霸道、这么原始的美味。宋哥，这龙虾绝了，我都快忘了自己是来逃难的了。有水，有肉，有棚子。宋哥，就算救援队半年不来，咱们也死不了了。这里没有勾心斗角，没有尔虞我诈，我都不想回去了。这里再好，也不是家。对，回家，跟着宋哥回家。可能有野兽，都推到火后面去。宋哥，这不会是野猪吧？是野猪，至少300斤。今晚我守夜，火不能灭，大家都去睡吧。好久没睡过这么香了。宋哥，海鲜再刁配，连吃3天我也受不了了。是啊，哪怕有口大白菜嚼嚼也行啊，这胃里太寒了。唉，吃腻了海鲜，想吃山珍了。行，带你们去后山进点野味。我现在打个嗝都觉得嗓子眼在往外冒海带丝。林子里有蛇，你怕不怕？跟着你，我不怕。香蕉，我操，野香蕉发财了！闭嘴，退后，上树。上树干嘛？这香蕉伸手。宋哥，海陆双绝，你这身手，这刀工，我看《荒野求生》里的贝布来了，都得给你打下手。这个肉真的是肥而不腻，百香果切的酸甜完美中和了猪肉的腥味。再吃几天，我怕是都快成肥婆了。那就吃饱了，干活。咱们一起去砍柴，要砍湿木头和带叶子的树枝。宋哥，湿木头点不着啊，不是用来取暖的。那座山头是制高点，咱们在岛上待得够久了。明天一早，上山顶点狼烟，该叫人来接咱们回家了。连着3天的海雾终于散了，能见度至少40海里。宋海波，你等的天时到了，能不能引来船，就看这一把了。大小姐，这可是魔鬼航线最深处，商船都躲着走，就算今天天晴，半年都不一定能过一条船。马柴，这烟，50海里外的人只要不瞎，绝对看得见。等，都过去72个小时了，连条破3条都没有。宋哥，外面人是不是以为咱们已经死了？省点力气吧你。船，有船！海南通告都贴出来了，宋海波连个全尸都没留下，那50万的买命钱呢？赶紧拿出来！你弟盖房的首付不能拖了。
海波没死，他的钱我要替他守着。你们今天谁敢碰这钱一下，我就让他拿命来换。大小姐，沈董顶着全董事会的压力派我们来找，万幸命都在。但是天雄远洋马上就要被逼破产了，我们必须立刻返航，给你们10分钟全员登船。等一下，打牢锁、重型绞盘，还有你们船上的盐，全部卸下来。宋船长，你这是干什么？船沉了，但我宋海博的活还没干完。我不走，我要把海里的货全部拖上来，空着手回去，我丢不起那个人。宋哥，暗流那么急，万一卡在下面命都没了，咱活着回去不好吗？想回家的上船，想跟着我发财的下水。按他说的做，卸绞盘。毫不犹豫的甩上自己粗杠，空着手回去也是被村里人笑话。老子跟海神拼了！开仓倒兵！老天爷，这批货要是带回去，公司不仅不用破产，这半年的亏空全能堵上。沈万军，出来！老郑，找到若兰了吗？真的吗？哈哈哈哈哈哈！好一个宋海波！都给我闭嘴！老子的船不仅回来了，还他妈的是满仓！这天雄海洋的天塌不下来！马上靠岸了，这10吨蓝鳍金鱼救了天雄。靠了岸，天雄远洋的位置随便你挑。如果你愿意，你可以做天雄沈家的女婿。沈总，海里的风浪再大，船也得有个锚。我的锚早就扎在那个破院子里了。好，那就按商界的规矩分钱。海波死在外面，连个尸骨都没捞着。听说林家今天又要来逼婉晴拿那50万抚恤金了。年纪轻就当了寡妇，以后可怎么活呀？杂鱼3块，3块，胡哥，这都是半夜下网捞的石斑，条条活的，昨天还5块5。昨天是昨天，今天东海那边来了3船货，码头档口全满了。你爱卖不卖，不卖你就拉回去自己吃。阿水，出了这个码头，你连3块都卖不到。30斤石斑，市场价5块5，一共165，你数一下。你谁呀你？买鱼的。买鱼去那边档口买，我这是收货的。别在这扰乱码头秩序。这些鱼我全要了。阿水，你敢把鱼卖给他，以后你的货我这不收了。阿水，你敢把鱼卖给他，以后你的货我这不收了。胡哥，我在这片码头打鱼10年了，10年前石斑什么价，今天还是什么价。你档口的价10年没涨过，但马管所的租金你涨了6回。渔民半夜出海，天亮回来，30斤鱼换不来1袋米。你脖子上那根金链子是拿我们的血汗钱换的。渔民的柴油是老子的档口垫的，冷库是老子的电费撑的，码头管理费是老子的面子交的。你们光出力气就想拿5块5？这码头要是没有老子在这撑着，你们连3块都卖不出去。卖不出去也不卖给你了，3块钱你留着自己花吧。码头尽头那排旧仓库我买了，3间改冷呛，2间改加工间。从今天起，码头上的鱼我收，市场价加1成。你说的当真？男子汉大丈夫，吐口唾沫就是钉。现款，当天结，不赊账，
不压价。老周，咱们的档口要不要也去挂个号？这码头要变天了。下午去镇上把仓库的产权手续办完。姓宋的，这码头我待了15年，你以为买5间仓库就能立规矩了？你等着，这规矩还没定完。宋哥，镇上3家制冰厂全拉闸了，胡子把我们的冰路给断了，最多再有2个小时，这批货全得发臭。去隔壁县拉冰块，来不及，来回4个小时。隔壁县的冰场，胡子昨晚也打过招呼了，你拉不到冰，200万，占股20%，给你买2条自带制冷系统的活水运输船，绕开制冰厂。胡子断你的冰路，你就让他这辈子都不用再给这个码头送1块冰。你出200万，占20%，经营权归我。我只要分红。天雄内部有人在抄你的模式，我需要你迅速做大，堵住他们的嘴。加1条，天雄远洋货轮返航的空舱借我走货，运费单算。签。半个小时后，天雄物流的6辆冷藏车停在门口，你的鱼死不了。老陈，今年这海鲜价格怎么没见涨？往年过年这石斑不得翻倍啊！现在海波渔业的冷藏船直接对型收购，当天的货当天发走，中间没票贩子压价，咱们出海拿的是现钱，这零售价自然就稳当。要是放在1年前，这会儿还得看胡子的脸色求他收鱼呢。今年托海波的福，我那2艘新船的尾款都结清了，收了，回家过年。过年好，过年好！海生睡了，咱俩说点悄悄话。在荒岛上那段时间，你对沈小姐动过心没？我宋海波这辈子最大的本钱就是娶了你。外面的海再深，我的毛早就在你这儿扎下了。